那个我换上了ND16的这个头啊，然后现在是大中午的12点多，我现在朝着太阳走，感觉这个从小屏上看，这个光线不是太强了，不是太强了，看来这个对，这样的话光线还是哎呦，还是有一点爆，有一点爆，但是没办法，我手边只有一个16，应该要换到32或者64了，可惜没有。哎呀，我不知道这个摄像机拍这个中午曝光会这么严重。但是我以前用摄像机拍的时候，他们是用什么呀？他们难道用的是自动挡吗？要不待会儿我就换成自动挡，再试验一把，看看是什么情况，看看是什么情况。然后目前有两个问题，还是那个开机键很容易碰到了吧，就一会儿就开机了。开机我刚刚不小心碰到了，我没注意，因为我装在那个壳子里了，但是我开机键我碰到了，我没留意，结果好像从70%给掉到40%，就是中午刚吃完饭做饭吃饭，就这么几个小时我都没用，电就给掉了。然后我也没有连蓝牙看屏幕，我就是直接用小屏看。然后它有个麻烦的地儿，就是因为车辆停在这儿，我不敢让它晒太阳，我就会把它卸下来。每次动车的时候，我就把它装上去，这样的话无形当中又增加一个步骤，比较麻烦的事儿。然后这样开机，我不知道，我现在从小屏看不出来到底是拍歪了还是拍正了，不是太明显。这样的话没有 action 好 ，action 的那个镜头是固定的，你能看见那个镜头的歪呀斜呀，这个就是云台就比较麻烦了，你一下子看不清它是歪还是斜，除非待会儿还是得那个连接蓝牙，通过手机看，这也是需要测试的。大中午头，然后到了3、4点，光线弱了，我就得换回去，换8、换4。到晚上半夜太阳下山呢，我就不拍了。晚上光线肯定更加不好了。哎呦，这就陷入两个极端了哈。晚上光线不好的时候不能拍，然后光线太强了也不能拍。那只能挑这种，阴天多云这种天气拍了，是吧？然后因为下雨下雪也不行，它不防水，这也是一个比较麻烦的事儿。其他的目前运行来看呢，都还行，没有其他的那个问题。散热什么都行，还可以承受吧。因为我现在没有手持，我不知道它最热到什么程度。有视频说比较烫手，但是我目前还不知道是什么情况。因为我这个行程大概也就10分钟，我大概就一个行程录一段。我一天最少得跑20来个行程吧。这样的话，哎呀，这张卡还不知道还能不能够呢？哎，无所谓了，反正9个小时差不多也够了。然后现在是有多少视频都往上面传，这以后呢可能会再挑吧，但是没时间挑，主要是吧？
我总得干别的吧，是吧？总得休息一下吧。像现在这个情况，太阳到顶了，我从小屏看还是过曝的，还是过曝的。哎呀，还是过曝的，那没办法了。那个一下子忘了这个过曝的情况下怎么办呢？加了 ND 进了，手动现在也没法手动调，只能调一次，做一个行程，因为我毕竟是司机，我在开车，不能干别的。你像有的老司机，又打电话，又这个又那个的，是吧？什么都能干，咱们不行，咱电话、短信、回消息我们都不能够，就怕麻烦，你知道吧？麻烦了就很多麻烦是自找的，所以说自己不要给自己找麻烦，是吧？玩行，但是找麻烦就不行了。哎呀，红绿灯估计要等个几分钟，现在拍了几分钟了？6分多钟了，还行吧，反正。这个路口是没有红绿灯的，没有红绿灯的就直接走了，没有红绿灯就直接走了。然后那个 Mac 上有遥控，但是 Mac 上现在已经用掉了50%的电量了。天哪，这待会儿还得充电了。不充电的话，我估计，一下午估计很够呛了。这画面好像我感觉是歪了，很多时候，其实很多时候我也不说话，就这么开车呗。就是早上，刚起床比较兴奋的时候，会絮絮叨叨一些。大部分开到下午到特别到晚上了以后，也没力气说话了，也没有什么精力去想别的了，那就基本上都是很安静的，听听音乐呀，干嘛的。前面好像是一个墓地吧，公墓，估计这屏幕看不到，应该。哎呀，这个眼睛和那个摄像头确实有区别啊，眼睛包括了广角和长焦，但摄像头呢，你是广角就是广角，那你就不能聚焦在那里，然后把它给放大，就是没有长焦的那种功能。这也是摄像头不如人的眼睛的一个地方。对了，刚刚才想起来，刚刚回放的时候我说了很多那个啊，幸好这个是全中文的，没有做什么英文的一方面的，我怕到时候做给这个黑人或者是什么人看见了，人家都会找过来打我，全是他们不喜欢听的词儿，阳光、彩虹、小白马，大张伟的，阳光、彩虹、小白马，哎呦，这有坑呐，烦死了。OK， 到了餐馆，我们取餐了。今天干第一单，大中午头干第一单，哎，上午时间全浪费了。行了，关上吧。